紧握，一天天你慢慢的占据我。终于快完事儿了。有我在，别害怕。小欧，还好今天你来了，要不然啊，我肯定要在黑漆漆的办公室待一宿了。你不知道吧？自从我创业以来，我都是一个人在孤军奋战。有的时候我就在想，这座城市没有一盏灯是为我亮的。你如果想让他们为你而亮，他们就可以为你而亮。你以为是童话故事啊？有魔法想亮就亮？我会魔法。来电了，怎么会这么巧？你看，这些都是为你而亮的。哎，管他呢，我只在乎现在的心跳怎么那么快。慢慢的占据我，哪怕是你，我是公交座，像月球一圈圈围绕我，就和我一起打开门。干什么呀？疼！你干嘛？我本来是想干嘛，我现在什么都不想干了。切，不解风情。思雨。